所以有这个我们讲说刚性需求的买方啊，能上车你就还是上车啊，然后现在就去谈价钱啊，谈价钱要谈到什么价钱哦？谈到那种会慌的屋主，有些屋主他自己财务的操作上，让他变成不得不现在要把他的房子卖掉，因为他要清出贷款的资格来接什么他以前乱买的预售。好，这种屋主他就有时间压力哦。你要是发现屋主都就是对降价这件事情很敏感很不要，那就是他有实力啊，他就要慢慢卖哦。你可以去谈那个，你问中介就知道，他如果是急着要卖，急卖也不是什么危险的理由而是他就之前乱买预售，现在快要交屋了，那他不把它清掉以后，他的贷款会出问题只是这样而已。好，现在市场中我可以这样子讲，叫做充斥着这种房子现在买房能杀价的吗？我录这间的时间是11月1号，星期五好，来先说结论。根据永庆房屋的统计资料，现在成交量跟看屋人数少了40%以上，所以你现在要买房子，要跟屋主谈价钱，会有一点空间但也不能杀得太用力，因为屋主也知道现在是缓涨的格局而已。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在上一支影片聊了夫妻买房的新手剧本，如果你还没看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想跟你讨论现在买房能杀价了吗？来，我们来聊一个新闻标题我念一下：现在买房整杀价，房仲老总把地板价变天花板简单讲一下这个内容，就是有记者去采访永庆房屋的总经理叶林奇先生，然后他说现在房市转冷，实价登录会变成天花板。就我们之前讲的开价就是成交价，所谓的开底合一，这个情况目前已经没有了。那你现在要买房子，价格是都还可以谈，然后他就秀出了一张永庆自己做的图这个图是有公信力的那我照顾 Podcast 的听众，我把它念一念。好，就是这个标题叫做近期政策下成屋市场指标变化全台的9月跟6月相比，有4个指标网络浏览量减了 21%， 看屋咨询减 48%， 要约附握量要约书跟那个附握权的数量减了 50%， 成交量减 45%。 对，永庆那么大一间所以它的做的资料应该数据的样本都还够好，那这边也要稍微提一下，它统计的时间是9月1号到9月22号然后第7波信用管制是9月19号，所以我看现在实际的情况比刚刚我念的那个数字还要更加惨烈。所以你要知道，现在适合做房地产交易吗？先说卖方如果你不是有立即性的需求，缺钱，那么预售要交屋了，怎么了那我先建议你先不要卖因为现在政府只是让它动涨以迎接下一波这美国降息热钱的冲击，所以房地产目前看起来也没有什么必定要下跌的理由，涨太高所以要下跌，这下跌就很稀花，你知道那所以能抱着你就抱着未来应该很高几率会有惊喜在等你当然，如果你是需要用钱的你就该卖，你就是还是要卖我们也不知道政府哪时候会松绑，但绝对不是刚打完第7波的这几个月12月19号还有央行要开2024年年度最后一场理监事会议那市场传言会有第8波会有第8波，这是很可能的也可能没有了可能的原因是看实价登录这个都落后资讯然后现在又大家在那边排队等贷款，所以他看到的实价登录来下信用管制决策，这相当于看后照镜在开车就是已经发生的事情，然后他现在看到这才要加码，会把持续往前走的车子打得明明毛毛第7波信用管制就已经有这个现象出现了好，那再来是买方如果你现在在看房子，然后你是要买来自住的，很 OK 啊，现在是缓涨的阶段，你刚才也看到了，交易量直接砍一半不是交易量没有所以还是依然有人在买的，那所以价格的部分是有空间可以谈的，当然你也不要又来一个什么开价直接打8折嘛，这个还是会被人家白眼那最后你要知道，自产流派还是照买不误那像是我们这种长期自产流派那我们当然还是就继续自己的脚步就好。为什么？因为我们喜欢的是那个房地产长期的发展重大建设长期的
的发酵哦。那像之前房价喷那么快哦，我都没有跟你说你不要上车哦。那现在好不容易慢一点，当然是能上车还是尽量要上车啊。但是因为现在是第7波信用管制之下，第3屋只能贷款30%，这个会让市场哦趋向去找更低总价的，更低总价的很容易又变成公寓哦。我们不喜欢套房啦，所以比套房坪数还大哦，空间又要这个最大化的话，那你要买的东西应该就变成公寓哦。那公寓的话低总价这很合理啊。以我在高雄来说，我那边哦随便指一下那个公寓哦，公寓的5楼。反正400万我以下买得到了，400万以下还买得到啊，这个就很低种。这个哦，通常怎么处理？去贷款30%嘛，不会就不贷款了，没什么好贷的哦。因为你现在现金把这个低种买下来，然后你再去压挂式的话，又可以回复到80%哦。那这个也可能是接下来的信用管制会去干预的地方。好，总之。台北双北应该是没有办法这样买，因为双北公寓已经1-2千万哦，但高雄还是有非常便宜的公寓啊，所以你其实可以想象一个画面就是当这些自产客都跑去扫公寓以后，5年以后公寓会发生什么事？崩盘吗？屁！这些自产客都现金买的哦，那所以他们怎样超级能撑啊？现金买的就出租嘛，然后租掉以后啊，基本上是无敌状态哦。看他要不要去做挂式，这个是另一件事情，另一个讨论哦。公寓的持有成本超级低，那更有可能的是之后会上涨哦。为什么？因为市场中的低总价公寓都被扫一圈了，未来的公寓会变成很稀有的产品。应该说低总价哦，然后正三房的公寓会变得很稀有，然后它的价格一定会更高。当然这样讲比较夸张啦，但是它的价格哦，以目前来看，低总没有什么变便宜的道理哦，这个我敢打包票的哦。讲完了。那我们整理一下，我们今天讲了，现在买房能杀价了吗？我跟你分享了一个新闻永庆房屋叶总经理分享了他们现在对房市的观察。以永庆的状况来讲，看屋咨询量下滑 48%， 附斡旋的数量少了 50%， 成交量下降了 45%， 并且之前那种开底合一开价就是成交价的状况，现在已经几乎没有了。现在屋主比较愿意谈那我的看法是，如果你是卖方，没必要，那你就先不要卖。因为现在只是房地产的那个政策导致房市变冷那未来还是会有变热的机会，大钱还在海上啦，我是这样想那如果你是买方的话，无论你是不是自住，我还是建议你现在能上车上车，因为现在比较会有溢价空间只是现在第3屋只能贷款到30%那如果你买高总价的房子，这个杠杆就有跟没有一样，你又买低总你去贷30%，这不艺术啊那。应该市场会偏向去低总的公寓，然后想办法就是现金把它买下来300-400万、400-500万，再买下来慢慢整理。那再等5年以后再看要不要卖反正这些自产客都现金买的，他也没什么贷款压力更没有这个低价卖的理由。我都会先讲不然怕忘记。那个我先跟你分享一个我最近在做的玩具买房阿元高雄地图，这个是我做好玩的啦。你也知道我现在都住高雄嘛，没事我都跑来跑去吃吃喝喝这样，索性我就把这些 YouTube 有推荐好吃的跟好玩的都在地图上标一标真的我平常没事我也是看一下人家拍高雄美食在讲哪些店，我就去吃这样然后顺便把我做的重大建设功课我也给它写上去。如果你放假要来高雄玩，或是来高雄看房子都可以来看这张地图，那就可以看一下附近有什么好吃的或是有哪些重大建设。你如果想要看这张地图的话，你就扫一下这个 QR code， 或是点开资讯栏的连结，就会看到了。你也可以在 LINE 传给别人那记得要用浏览器打开不要导引到它的 Google Map 上。Google Map 这个 App 打开后有问题，就用浏览器看就好了。那顺便再推荐一下高雄自产的房仲店，我自己是都找高雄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我的房子都是他们帮我处理的超过10年了。除了一般的买跟卖以外，还有其他有的没的帮忙整理装潢拉租金或是出租找租客代租代管他们都能帮忙真的我们合作很久了我跟他说好一个行情价基本上都是可以卖到这个行情价格稍微往上一点点，速度蛮快的，没事他也不会一直来就打扰我们这样。我是真的很信任他们我现在的买卖持续都还是跟他们做所以你有房子，高雄房子你要买或者你要卖你要装潢什么的，那你就加台湾房屋美术之星的 LINE 说你是阿元的观众那助理他们就会好好的去服务你。我自己也有加他们平常也会 po 房子嘛，
我跟你都是看一样的房子哦，真心推荐。现在就加台湾房屋美术之星的 LINE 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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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老鼠5个 go， 记得说是阿元观众哦。那我也知道台北人哦，虽然很多都跑来高雄买房子，可是台北人其实更钟情于自产台北。一堆人问我，有没有推荐的台北房仲？这是只能抬出我的前辈了哦。来，这个 LINE 小老鼠 buy 台北哦，小老鼠 BUYTAIPEI 哦，小老鼠买台北。台北市、新北市他们都有服务哦，新北很远哦，远到淡水哦，他们都有服务的，买或卖都 OK。这位前辈也是很厉害哦，只要是台北相关，我有不懂的重大建设哦或工程进度，我也是都问他。他在地产圈也是很有名哦，主要服务高资产族群。但先说前提哦，你要自产台北市，你实力就要够，这个是全台湾最顶级的巅峰战场哦，自备要大概500以上吧，这就是常态。好啦，台北跟高雄我最推荐的房仲我都跟你讲了哦，那现在就加他们的 LINE 哦，平常没事的时候就看一看他们 PO 的自产物件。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有钱。讲八卦哦，讲八卦。现在的状况就是开价变低，底价不变。哦，我再说一次哦，开价变低，底价不变。所以你能不能杀？可以啊。哦，但是你杀到的部分是怎样？是以前市场很热，凭空去膨胀出来的部分。哦，我之前一支影片就讲过，底价要变低这件事情对仲介来说本身就很不 OK， 因为大部分都是一般约嘛。哦，那一般约你底价要变低，变成怎样？你要把屋主重新约出来。那个大哥，我们要约一趟，我们要重新签一张新的底价，底价要变低。你这个一般约一个房子，可能7、8家仲介都在接洽，然后其中一间打电话给屋主说要签底价变低，他会被削哦。那我是仲介，我也不可能做这个情况哦。那为什么？仲介会觉得你家怎么那么没用啊？人家都不用来跟我改，就你要来跟我改哦，并且啊，你不改底价，照样是可以运作的。以仲介的立场来说，我就照样收我谈价格啊，那无视那个底价没关系，然后谈到差不多了，底价往下一点点，只要屋主点头了，那合约的流程上要合法合规，到时候再补签就好了，所以不会有仲介拿石头砸自己的脚啊，怎么把屋主约出来，然后把底价签低，不会做这个流程啊。那再来是这个我说底价是不变，开价是变低的这件事情哦。也都有例子哦，像我在关注的一间房子2000，他那时候开价哦，那时候大概今年的5、6月吧哦，那时候的开价哦，叫2588哦，2588好，然后之后啊哦，我看他的开价，这个之后就上个月哦，大概9月的时候之后的开价哦，变成2388好，一次开价减了200万。然后现在已经下架了，然后我打去问已经成交掉了，很好，这一定就是印证了我的说法，它底价没有变啊，它本来就是我未看先猜2250就可以卖，就看市场那么热，我直接开个2588，要是真的有盘子上钩了，那中间很开心，因为它可以收更高的服务费啊，屋主也很开心，就这样，然后你看它就变2388，2388这是开价，它也不会到不能给人家砍嘛，所以我未看先猜，它当初底价就是给2000多就这样，这就是现在市场真实的情况。那买方有没有买便宜？有，他晚几个月买他确实可以不用去吞下这个凭空膨胀的部分。好，可是你说他买了多便宜？没有啊，他不是跟之前一样都一样对，这就是目前市场的现况动涨。现在的卖方都在观望都在看情况看状况。然后再拖下去就要过年了那什么事情都是过年后再说。好，那买方现在是怎么样？有火烧屁股需求的比方说就是结婚了就是小孩要出生了，不然小孩要出生，你对着那个肚子说，那个儿子啊，那个你等一等你大概再等个3、4年以后，我觉得房价会崩掉到时候你再来你把它憋回去，不可能所以。有这个我们讲说刚性需求的买方啊，能上车你就还是上车啊，然后现在就去谈价钱啊，谈价钱要谈到什么价钱谈到那种会慌的屋主，有些屋主他自己财务的操作上让他变成不得不现在要把他的房子卖掉，因为他要清出贷款的资格来接什么他以前乱买的预售。好，这种屋主他就有时间压力你要是发现屋主都就是对降价这件事情很敏感很不要，那就是他有实力啊，他就要慢慢卖
哦，你可以去谈那个，你问中介就知道，他如果是急着要卖，急卖也不是什么危险的理由哦，而是他就之前乱买预售，现在快要交屋了，那他不把它清掉以后，他的贷款会出问题，只是这样而已。好，现在市场中我可以这样子讲，叫做充斥着这种房子充斥着之前的那个市场氛围很难让人家不去买预售了真的是这样。一打开一堆网红 KOL 那边建案开箱那种好，然后就大家手上都会买个1-2户预售，因为那个时候的市场的条件是第二屋也没有明说可以贷款几成，那大家普遍都是贷款8成所以大家是用第二屋可以贷款7成或8成下去规划的，结果现在第二屋变5成，这一来一往会差2成，然后银行又要排队，什么有没的所以会导致有些屋主要急着把它卖掉这种屋主蛮多的真的是蛮多的在各大重划区一堆反正我的观察就是这样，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如果你是自住刚性需求要买，那你就东问西问，多去问都问得到那种他就是稍微便宜卖给你，他 OK 啦，他现在是急着要下车去接那个预售，不然他违约了等等的。好，给你分享，我自己的判断是还是缓涨的格局，而且大钱还没有冲击进我们台湾房地产。那国外回来的钱会先在哪里落地？不会是房地产现在股票市场落地，然后等到一波所谓的落袋为安以后，好，那接下来这些钱他们不会再去 all in 回股市了，他们一定是做部分，比方说一半去放安全的地方，一半继续做他喜欢做的股票。好，这个光是这个一半就很恐怖了就很恐怖了。好，那这些钱我的判断是还在海上还在股市里，还没有冲进房地产市场，所以央行要干预不然这力道这么重是干嘛？真的是为了台湾居住正义吗？不能这样子完全武断的讲，而是说大钱还在海上这个我现在不做防范的话，到时候我想管制我都管制不了，会失控的所以有了我们一路看下来的第5、6、7波信用管制就这样，这是我的判断一定不准不准没关系我为我自己的买卖交易负责这样就好了，跟你分享。